我们把敌人打进营，你要干什么？不要管他，此棋死敌来，我轰之之之，就没人向敌人下高盔。棋子打得好，老子一枪毙了他个人。老子的话，我想再说第二遍。 其实，损失把脸丢尽了。你他妈六尾嘴！当然，我也没得啥子脸说你。哎，咱们先走，秦工，站！你他妈就是一个老总，现在死也是个老总。哎呀，真想死！下次成功的时候。 给老子冲到最前头！老司机，姐夫，来来，你玩过泥巴、过过家家没有？ 老子玩过，你肯定也玩过。不是，老子过了10岁就玩腻了。今天，你是不是也该腻了？你别以为救过我的命。 就可以侮辱老子的事业，别忘了，老子还是欺师欺师的师长，你他妈还是老子的俘虏，打不了，一命偿一命，赔不起。董局长。